业绩不能达标者，嘎。放假后，我找了一份暑假工。面试的第一天，大厅里突然响起一阵沙哑的喇叭声。本次招募员工100人，欢迎各位。接下来的时间里，请大家严格遵循员工守则，违反者嘎：1. 禁止擅自逃离公司范围；2. 禁止以任何手段攻击和伤害考官和同事，包括你身边同一批的新人；3. 公司具有良好的组织架构，每一次升迁都有一场对应的规则考验；4. 在考验当中，业绩不能达标者嘎；5. 成功升至 K12职级，便能顺利升还离开公司。目前各位的职级为 K2见习期，请前往2楼接受升职考验。规则全部介绍完毕，来面试的100号人在大厅里面面相觑，迟迟没人踏出前往2楼的步伐。毕竟一旦业绩不达标，就得把性命丢在这里。眼看几名安保人员已经有些不耐烦，开始催促我们上楼。有人小心翼翼地提出了疑问：那我要是不想晋升，是不是就不用接受考验了？可仅仅3秒之后，他期待的眼神就化为了绝望。冰冷的喇叭声再度出现：不想晋升，那就洗吧。还没说完，那人手上的黑色手袋突然爆开，接着安保人员又把他活生生拖进了一个废物回收站。下一秒，随着齿轮转动，一阵惨叫声传来，那人瞬间化成了粉末。看着这可怕的画面，我瞬间汗流浃背。一想到我手上也有同样一条腕带，便止不住颤抖。喇叭声像是很满意这个结果。如各位所见，我们不喜欢没有上进心的员工。此言一出，所有人疯了似的向2楼跑去。2楼的办公区域被划分成了一个个正方形的小隔间，每个隔间里仅仅摆着一张桌椅和一台座机电话。一名经理打扮的工作人员早已在此等候多时。欢迎来到2楼销售部，这里是电话销售区，我是这里的考官。在这里，你们只需要做2件事：第一，拿起电话，随意说出一个指令。该环节结束后，进入第2轮，系统将挑出1名员工执行这道指令，这名员工需要严格按照指令要求行动。大家记住，淘汰的人数越多，对剩余人员的升职和存活越有利，所以请尽可能给指令增加难度，嘎掉那个接受命令的人。随着他一声令下，1分钟倒计时正式开始。我拿起手里的电话，顿时有些茫然，该说什么呢？不管我提出任何要求，都将有一位同事在下一轮拼命执行，所以要求越致命越好。但与之对应的是，第2轮的我也将接收到别人传来的命令，这无疑是一个心理博弈的问题。我隔壁几个隔间的人似乎已经开始了行动。请抠掉自己的所有手指甲，请掰断自己的大拇指，请用尽全力把头撞到尖锐的桌角上。一条条指令让我心惊胆战，我都不敢想象第2轮时这里将变成什么样的人间地狱。1分钟并不算长，场上1半多人都已经说完指令，放下了电话。我紧张的左右环顾，脑子里不断闪烁着一幅幅画面，一上来就团灭，恐怕也不是公司想要的结果吧。猛然间，我突然想到了一个巨大的矛盾点，直到最后5秒的提示音响起，我急忙拿起话筒，说出了一条极其简单的指令：举起一次左手。刚把话筒放下，一声脆响紧接着响起，第1轮结束。非常好，99位见习生都顺利布置了指令，没有人拖后腿，我很欣慰。考官笑了笑，他摊开手指了指电话机。如果没有什么异议，我们就要开始第2轮接收指令的环节了。想不想知道自己会收到哪位同事的指令，会被要求做什么样的事情呢？我真是好期待。我宣布第2轮正式开始，请各位拿起手中的电话，听取指令，并严格按照里面的内容做事。待他说完，我深吸一口气，随后接通了电话。听筒里先是传来一股丝丝的电流声，过了许久，才终于听见清晰的人声。这个嗓音非常熟悉，他略有些发颤地对我说：举起一次左手。心里石头落地，那是我自己的声音。与此同时，格子间里已经传来了无数怒骂，懊恼的脏字频频响起。没错，这就是第1关的奥秘，每个人给出的指令在第2轮最终都会回到自己的耳边。规则里只说了指令会传达给某位员工，却并未指明传达的具体方向。可就在我梳理规则的时候，却发现了一丝猫腻。在大厅时，喇叭声提出的总规则里明明就有这么一条：禁止以任何手段攻击和伤害考官和同事，包括你身边同一批的新人。唯一能使2条规则同时实现的条件，就是每个人下发的指令最终都会落到自己的头上。考官的话在误导每一个人，一道道嘶吼声撕心裂肺，在我耳畔此起彼伏，每个人都要为自己的命买单。我轻轻举起左手，完成了任务，走出销售部，喇叭声再度响起。恭喜各位完成考验，晋升为 K5专员，目前存活人数33人。接下来，请各位前往5楼集合，迎接第2次晋升考验。这一次的主题是专注与合作。爬上5楼，考官微笑着伸开手：欢迎来到5楼，这里是登记处。按上楼的顺序把我们分成了3人一组，分别领进了11个隔间。之前的喇叭声提到了第2关的主题，带有合作的字眼，因此隔间里的另外2人多半就是我本次的同伴，一个叫青青，一个叫小美。等我们互相介绍完毕，考官的声音也从门外传了进来：各位，在你们每个人的前方
都摆着一个记录本，你们需要在15分钟时间里，按照顺序从数字1开始写到数字1000，出现错误或者超出时间者直接淘汰。请注意，本次考验为团体任务，每组共有3人，只要有1人出错，整个团队都将共同承担后果，一并淘汰。所以不要只盯着自己的纸面，请时刻关注自己的伙伴。3分钟后，倒计时正式开始，祝你们好运。听完规则，我不禁捏了把冷汗。写数字的游戏并不是我第一次经历，前2年的商场附近经常都有人以此为噱头摆摊，免费参与，在规定时间内从1写到500，成功者能获得玩偶奖励。这个要求乍看非常简单，几乎没有任何难度，所有人都有信心挑战。可一旦亲身尝试，才能感受到其中的厉害。在漫长重复的机械操作里，只需一个恍惚，就会让前面的努力全部化为泡影，对人的专注力是个极大的考验。没记错的话，当初我挑战时，在300前后失败了，而这次的要求比商场里的还要严苛，不仅总数变成了更大的1000，还加上了时间限制，15分钟写完，相当于每个数字的用时都不足1秒。最要命的是，仅仅自己写完没有任何意义，但凡同伴出现一个失误，所有人都将坠入深渊。2位，现在我们的生死已经绑到了一起，你们没有什么想说的吗？小美闻言，握紧了手中的笔。我保证，我会全力以赴，避免失误，绝不给大家拖后腿。我也一样。所以我有一个合作的提议。接下来的2分钟里，青青向我们介绍了他的计划。为了尽最大可能杜绝注意力流散，我们需要在写数字之前，先将其念出声来，在嘴和脑子的信息统一之后，才能将数字认真写下，并且在写数字的时候，脚尖也要跟随着轻轻点地。多重任务堆叠、有声音、动作等各种要素交织，能把走神和卡壳的概率降到最低。因为担心大家的声音混到一起，互相干扰，报数的工作则由我们轮流承担。听完这个计划，我不禁暗暗感叹轻轻的冷静。随着考官的一声令下，倒计时正式开始。轻轻打头，我们开启了同步计数模式。1、2、3。排在前面的数字位数较小，所以念得很快。仅仅5分钟，我们已经写下了400多个数字。可就在我信心满满的报数时，耳畔突然传来了一道撕心裂肺的惨叫声，砰砰的爆响此起彼伏。我知道那是别的小组有人血肉破开的声音。紧张的情绪爬到我的脖子上，笔画都变得有些歪歪扭扭，差点就写错了。好在青青刻意加大了报数的音量，才强行把我拉回了现实，慢慢镇定下来。这样的干扰后来又出现了3次，每一次都让我心惊胆战，肾上腺素风一样的分泌。直到轻轻念出最后一个数字时，我才终于长舒一口气，在白纸上重重写下1000，心里的巨石落地，我几乎浑身瘫软，彻底倒在了椅子上。这一关我们用时14分钟，1分钟后倒计时结束，除了我们还有5组成功过关。喇叭声适时的响起，恭喜各位完成考验，晋升为 K7 主管，目前存活人数18人。接下来，请各位前往7楼集合，迎接第3次晋升考验。这一次的主题是执行力。欢迎来到7楼，在这里，你们需要依次穿过3间库房，到达下一关。门上刻着对应库房的一条铁律，无论里面会发生什么事，都必须遵守，否则将直接淘汰。说完，他便笑着转身离去。门上有几个凌乱的文字，禁止回头。可当推开木门的一刹那，我还是愣住了。门后竟空无一物，地板的尽头孤零零地立着第2扇门，也就是说，这一路上没有任何阻碍。第3关怎么变得如此简单？待所有人走进库房后，木门缓缓关闭，灯光熄灭，这里彻底陷入黑暗。我凭着记忆往下一扇门的方向前进，紧靠在我身旁的是青青和小美。可库房里的能见度实在太差，每走出几步，我就在混乱的脚步里丢失了他俩的踪迹。紧张的情绪使我不自觉想要加快脚步，可这里的地板偏偏像粘人的沼泽，越往前就会变得越吃力。酱汁，一道女声传来，随后一只手拍在我的肩膀上。这道声音来自小美。终于找到你了。我差点就下意识地转身回头了，好在我及时想起了规则，禁止回头。怎么了？可回应我的却是轻轻的声音。我们被考官给骗了。被考官骗了？刚才我们进门的时候，我在天花板上看到了另一行字，写着真正的规则已经被颠倒，也就是说想要走出这个库房，其实就得往回走。怎么可能？小美也催促起来。如果你不愿意跟我们一起的话，我们就先走了。紧接着我就听到急促的转头声，脚步渐行渐远。比起跟上他们的脚步，我更愿相信所谓的天花板提示是一个谎言，因为我在进门时就观察过天花板，根本没有任何文字，很可能一切都是关卡营造的幻觉，只为了让我在纠结中回头。想到这里，我再也没有半点犹豫，拼尽全力迈开步子，继续朝第2扇门的方向前进。猛地推开，一束光打到了我的脸上，里面零零散散已经站立着7、8道身影，包括之前蛊惑过我的青青和小美。一番交谈后，果然每个人都和我一样，听到了前一关同伴的呼喊，只有坚守规则绝不回头，才有资格走到第2间库房。第1道考验彻底落幕，身后的房门浮现出第2条库房铁律，禁止闭眼。这次的考验
就要简单粗暴得多。走到一半时，两侧的墙壁突然刺出几十根钢针，直直朝着每个人的双眼飞去，速度极快，难以抵抗。不论摆头还是转身，都没法将它们甩掉。感受着来自尖锐针头的压迫感，每个人都会本能的想要闭眼躲避。可规则摆在眼前，必须克服内心的恐惧。而这些钢针其实并无实体，在接触到眼球的一瞬间就会化成烟。但好在能走到这里的无一不是心智坚定者，这次竟罕见的全员通关。我们一起推开了第3扇门，待大门关闭后，门后写着最后一条库房铁律，禁止行动。看到这条规则，我有点发懵。所有人都只能像木头一样站在原地，那谁能去推开最后一扇门？我急忙把目光转向青青和小美，向2人递出了话。你们有什么头绪吗？2人沉默片刻，给出了相同的回应。没有。时间慢慢流逝，不知不觉，我们竟在库房里站立了接近20分钟，直到过了半小时，库房里才终于出现了变化。一道火光突然从前方燃起，迅速铺开，化作一条横向的火浪，整个库房里的温度都在迅速攀升。这是要烧死我们吗？这恐怕是规则在逼迫我们尽早做出破局的举动。青青解释道。直到火焰终于碰到第一个人，局势骤然大变。他在受到灼烧的第一时间就发出了凄厉的惨叫，不停拍打身体，试图扑灭恐怖的火焰。可这火焰根本不听使唤，偏偏越聚越大。在众目睽睽之下，他慢慢被烤成了焦炭。怎么办？怎么办？眼看着脸上的皮肤都要被烫出孔来，我忍不住低声发问：难道说只能眼睁睁等着被烧死吗？如果非要在淘汰和纵生火海之间选一个，你们会选什么？淘汰的下场一定会死。如果非要选一个的话，我宁愿面对结局未知的火海。既然如此，那我们就坦然面对火海吧。既然他要执行力，那我们就给他执行到底。小美闻言大声地喊道：那就让火焰来得更猛烈些吧。火海很快就烧到了眼前，高温迅速吞噬了我，几乎将我直接融化，浑身的疼痛叠加到一起，仿佛要把我活生生撑到爆炸。但我却不敢有丝毫的动作，只能站在原地静静忍耐这一切。不知道这样的痛苦维持了多久，我终于在滚滚的浓烟里看到了一扇木门，甚至连推门的力气都没有，径直跌进了门里。我们过关了。恭喜各位完成考验，晋升为 K9 经理，目前存活人数12人。接下来，请各位前往9楼集合，迎接第4次晋升考验。各位欢迎来到茶水间，想要在这里存活，请最大程度发挥你们的观察能力。你们需要用5分钟的时间，记住这里的场景、桌子、椅子、沙发、脚垫等。5分钟后，自行凑出3人一组，重新进入茶水间，在几乎完全一致的场景里寻找唯一的变化或者不同点。每人仅有1次指认机会，若是同组的3人全部指认错误，则判定为失败，全组共同淘汰。若在3次机会之内找出变化，全组共同通关。请不要有任何迟疑，倒计时开始。在他的身旁是一个正在倒计时的计时器，剩余的时间已经只有4分20秒。考官讲述规则的时候，倒计时居然已经悄然开始，所有人都暗骂不好，赶紧巡视起茶水间里的每一个角落。经过简单沟通，青青把茶水间分成了左中右3个区域，小美负责最左边，青青负责中段，我负责靠右的一侧。每个人都能专心致志，主攻一块较小的范围。接下来的4分钟就是和死神赛跑的时间，10几道身影在茶水间里不停忙碌，看得出来每个人的神色都异常紧张，大家似乎都有自己的方法去记忆身边的画面。好在我们已经提前做好了分区，我可以心无旁骛地对着同一块区域一遍又一遍重复观察，直到4分钟彻底结束。在叮铃的响声里，考官比出了一个请的姿势，我们只能悻悻走出房门。走出茶水间后，考官命令我们自行分组，12人都选择了找曾经同组的伙伴。所有人待定后，考官把第1组人重新领进了茶水间，我们9人则在屋外静静等待。足足等了5分多钟，茶水间的门才终于再次打开，可出来的却只有考官一个人。下一组，所有人都变紧张了。紧接着第2组也被考官带进了屋内，同样的5分钟，同样的等待，走出来的依然只有孤零零一个人。这里面是吃人的魔窟吗？出人意料的是，第3组竟没有重蹈前2组的覆辙，他们仅仅用了3分半的时间，就从茶水间里活着出来了。即使他们的脸上写满了惊讶和后怕，也无疑给了我们不小的信心。这一关虽难，但绝不是无解的死结。随后考官示意轮到我们，怀着忐忑不安的心情，我们一同走进了茶水间。一眼望去，熟悉的布局，熟悉的摆设，熟悉的器具。接下来你们有2分钟时间观察现在的茶水间，寻找出唯一的变化或者说不同点。2分钟结束后，我会通知你们来门口集合。后续的时间里，你们每人有1分钟的时间，指出自己认为的不同点。答对则全员晋级，答错失去机会。3人全都答错，你们就可以把血肉都留在这里了。看着一旁早已开始流逝的倒计时，我不禁暗骂：
又是同样的招数。这个考官真是擅长浪费我们的时间。回到茶水间右侧区域，我开始寻找记忆中的每个细微元素。从整体上看，压根看不出2次进入的茶水间有任何区别，所以真正的谜底肯定藏在肉眼难辨的地方。2分钟的时间转瞬即逝，我深吸一口气，最终带着一份白卷走向了门口。即将汇合时，我悄悄凑到青青小美的身边，我这边没有任何发现。我负责的区域也和之前完全一致。听完我们俩的话，小美愣住了，她瞪大眼睛。可是我那边也和之前完全相同。完了，3个人没有一人找出答案。耳畔传来一声细细的轻语1分钟倒计时，你先说。他指了指我的方向，看着他戏谑的笑容，我的脑袋一阵发懵。说什么？怎么说？我什么都没找到啊！接下来的1分钟，我陷入了一片茫然，直到1分钟倒计时结束，无奈之下，我只能随便指着一杯水。水杯里的气泡和上次的不一样。考官闻言哈哈大笑，错了，重新开始倒计时。他指了指青青，轮到你了。漫长的等待了1分钟，他最终和我一样，随便指了个地方。考官的嘲笑声再次响起，哈哈哈，下一个。小美成了我们最后的希望。小美则眯起眼，眼神不停上调，似乎在做最后的挣扎。而我和青青心脏更是几乎都蹦到了嗓子眼。眼看倒计时即将归零，小美微微一笑，我想我已经发现了2次茶水间真正的变化所在。我和青青难以置信地看着小美。不得不说，这一关的谜底藏得非常好，因为真正的答案其实在考官你的身上，你脚上鞋的颜色变了。听到这个答案，考官本来还得意洋洋的笑容突然停止了。其实茶水间里的布置完全是迷惑我们的障眼法，而考官在讲规则时也一直在误导我们，让我们记住这里的场景，桌子、椅子、沙发、脚垫等。其实他自己也是这里的一部分，并且是最容易忽略的那个。听到小美的解释，我和青青恍然大悟，还好多亏了小美，要不然我们就要交代在这了。而这一关也总算是通过了。之后我们6人来到顶楼迎接最后一次挑战。恭喜6位来到最终挑战环节，现在你们每个人面前都有一个盒子，请你们先打开。我们6人相互对视一眼，似乎都有点好奇，怀着忐忑与不安，我第一个打开了盒子。这是什么？奖励吗？在听到我的惊讶声音后，其余几人也纷纷打开了盒子，发现里面装的都是一个带有小人图案的糖饼和一根绣花针。一时间，每个人脸上都写着一个大大的问号。这时考官笑着解释道，要想成为真正的总经理，必须要具备足够的个人能力，而这一轮的考验也很简单，你们每个人手中都有一个糖饼和一根绣花针，只要你们用绣花针把糖饼上的图案雕刻下来，你们就可以升到 K12职级。在此期间，你们不允许交流，如果糖饼一旦出现裂痕或破碎，则是为挑战失败，被当场抹除。好了，你们有5分钟的时间，现在我宣布，考验正式开始。不给我们多余思考的时间，一旁的计时器便开启了倒计时。所有人都拿起绣花针，不断地在糖饼上摩擦着。我本能地偷偷看向一旁的小美和青青，希望可以得到他们的眼神回应。但奈何这次规则考验的是个人能力，他们2人都在认真地雕刻手中的糖饼，根本没时间和我眉来眼去。无奈之下，我只能又把注意力转移到手中的糖饼上。突然，一旁的女生大叫起来：“二大，怎么办？你有什么办法吗？”她似乎习惯性地向曾经的队友求助，然而迎接她的却是考官的怒骂：“3号违规求助队友，抹除。”下一秒，女生便在挣扎中原地消失了。看到这个场景，大家的神经变得更加紧张了。另一个男生因为手抖，不小心弄碎了糖饼，接着也被考官无情地抹除了。这一关真的是超级难，普通人简直无法完成。眼看只剩下1分半，我被吓得瞬间汗流浃背，手心里也在不停地冒汗。而隔壁小组仅剩的一个女孩举着雕刻下来的小人让考官检验。考官左看右看，笑呵呵地说道：“小人雕刻的不完整，缺少了一个角，你这是在投机取巧，失败。”听完，女孩瞬间脸色大变，还没等她解释，就被再次抹除得干干净净。时间只剩下59秒了，我手中的糖饼还纹丝未动。经过慎重的考虑，我决定躺平放弃。可就在这时，我却发现手中的糖饼居然被汗水融化了，并且变薄了很多。我灵机一动，看来老天还不想让我玩完，只要将糖饼软化变薄，雕刻下小人的成功率将大大增加。于是我便伸出舌头开始舔舐糖饼。本来也打算放弃的青青和小美，在看到我的举动之后，瞬间反应过来，也有模有样的舔了起来。在糖饼软化到差不多的时候，我用针轻轻一挑，小人很快便脱落了下来。就这样，在时间仅剩5秒的时候，我们3人全部成功完成了挑战。恭喜3位完成了最后的挑战，现在你们自由了。突然一道亮光袭来，等我们再次睁开眼，已经在公司大楼外面了。一旁的护士告诉我们，我们所在的公司大厦昨天发生火灾，里面的所有员工全部葬身火海，而活下来的仅有我们3人。
我是一个恶搞博主，喜欢假扮成猎口女，然后去敲开别人家的房门，以此拍下这些路人受惊的样子。万圣节这天，我和闺蜜像往常一样出门拍摄，可是敲了许多户人家都没有开门。就在我们准备走向下一家时，突然在拐角处发现了一栋奇怪的房子，房屋看起来又旧又黑，窗户也被木板封住，看起来与恐怖电影里的房子非常像，让人背后发凉。我对闺蜜说道：要不然我们试一试这一家吧，这绝对是与之前不同的。闺蜜有些担心，可这座房子看起来令人毛骨悚然。是的，但这就是为什么选这座房子的原因。如果能够在这种恐怖的环境下拍下开门人受到惊吓的样子，一定会很有趣，发到短视频平台上肯定也会有很多人观看。来吧，小美。于是在我的怂恿下，小美打开了录制。大家好，可以看到我身后背景中的房子有点令人毛骨悚然，非常适合在万圣节搞恶作剧。接下来我要戴上面具，去按下门铃，让我们看看会发生什么。随后我便轻轻按下这家的门铃，然后对着房门做出一个恐怖的表情。几秒钟过后，房门悄悄打开，可是并没有看见有人走出来，只是看到房门里面黑漆漆一片，让人不寒而栗。接着房门哐的一声又自己关上了，这奇怪的一幕把小美吓了一跳。好奇怪，酱汁，我有些害怕。这么晚了，我们还是赶紧离开这里吧。好吧，稍等一下，等我录完结束语，我们就走。那你快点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我们万圣节的特别视频。今天的录制很不顺利，最后一个房子的录制也很糟糕，因为你可以看到根本没有人出门。酱汁，我看到有人站在门口。什么？听到小美的话，我立马转头往后看，可发现身后只有空落落的房子，根本没有人。小美，你是不是眼花了？哪有什么人？可小美却是一脸疑惑地说道：但摄像机里有一个女人站在那里，她脸上挂着奇怪的微笑。听到这，我再次往身后看去，可还是空无一人。小美，停止录制，我没有看到任何人。等等，他正在向你走来。小美，你说什么呢？你别吓我。酱汁，他就在你身后。小美，你能别开玩笑了吗？我身后明明什么也没有。可是他刚刚就在你身后，奇怪，哪去了？